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迈阿密上海观天下频道。今天的标题是中国必须彻底清除5种内外敌人，才能实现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毛主席的原话是如何被篡改的？纪念伟大领袖毛主席逝世45周年。又是一年9月9，毛主席离开我们已经45周年了，但是他老人家至今还在为中国人民站岗。从1999年至今22年来，中国拍摄毛泽东塑像的第一人陈文军，他走遍了全国各个省份，南起云南丽江东方红广场，北至黑龙江密山县莲竹山镇，从东部的上海到西部新疆喀什人民广场，他一共拍摄了101尊文革后尚能站立的毛主席塑像。陈文军当初起心动念拍摄毛主席塑像的原因，是因为在1996年，民间曾经流行过这么一个段子：毛泽东向前看，楼堂馆所正在建；毛泽东向后看，革命干部正在变；毛泽东向右看，下岗工人一大片。这个段子充分说明了当时底层工农大众的生活状况。陈文军说：“只要知道毛主席还在哪里招手，我就前进。”有人做过估算，全国在1967年到1969年之间树立起近1000座毛主席塑像，仅仅在北京就有几十座，但是绝大部分在80年代初期就被强令拆除了。上世纪80年代，全国许多地方陆续拆除毛泽东塑像，一般都是在深夜拆除，经过充分准备，1个晚上就拆走，一般不拦腰砸断，他们害怕伤害人民的感情，引发群体事件。陈文军走了很多地方寻找毛泽东塑像，广州、天津都拆得比较彻底，石家庄还剩10多座，上海还剩8座，5座在大学里，北京还剩下20多座。这一幕让我联想到了前苏联解体前斯大林塑像被拆除的景象，必须加以警惕，以免重蹈前苏联解体的覆辙。这里我再给大家讲一个陈文军拍摄时遇到的小故事，叫做谁也不敢拆的毛主席塑像。在拍摄云南丽江东方红广场毛泽东塑像的时候，陈文军曾和一位当地的老人攀谈，老人说那些年是准备要拆掉毛主席塑像的，有关单位找到了一个施工队，一开始没有告诉他们要拆什么，只是要求他们务必用1个晚上拆利索。施工队的领导答应了，可是晚上到了现场一看，才知道要拆毛泽东塑像，他们先是震惊，之后就是拒绝。从此无论再找谁，谁也不愿意去拆毛泽东塑像。就这样，毛主席的塑像留了下来。最后老人还有一句话给陈文军印象也非常深刻，老人说，我们纳西人有个习惯，就是知道感恩。东方红广场的毛主席大招手塑像高7.1米，基础高5.16米，71和516象征了什么？绝大部分中国人都知道，基座和塑像的高度相加是12.26米，这又寓意着毛泽东12月26号的生日。塑像和基座都在观礼台上，资料里记载，台子的高度是为了寓意1949年设计成1.949米。塑像在1969年4月动工，当年10月1号竣工。陈文军在全国看了很多毛泽东塑像，其中的尺度大多都是有着寓意的，落成的日期大都选择在毛泽东生日的那一天，还有的就是在国庆节或者7.1。从上面这个小故事可以充分证明，人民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毛主席心里面装着人民群众的利益，谁想反毛、污毛、去毛化，人民群众就是不答应。我这里再给大家说一下毛主席原话是如何被那些反动文人们用无耻下流的手段篡改的。如果没有互联网，人民群众还将继续被蒙在鼓里，人心将继续被蛊惑。那些反动文人为了达到不可告人的目的，卑鄙无耻地篡改毛主席的原话，用来造谣迷惑群众，恶意诽谤损害毛主席在人民群众心目中的崇高形象。但是乌云永远遮盖不了太阳。篡改后的修改版，于天斗其乐无穷，于地斗其乐无穷，于人斗其乐无穷。篡改前的原始版，原文是出自毛泽东在1917年写的《奋斗字典》一文：于天奋斗其乐无穷，于地奋斗其乐无穷，于人奋斗其乐无穷。篡改后的修改版，知识越多越反动。篡改前的原始版，如果路线错误了，知识越多越反动。篡改后的修改版，
要允许学生上课看小说，要允许学生上课打瞌睡，要爱护学生身体。教员要少讲，要让学生多看。我看你讲的这个学生将来可能有所作为，他就敢星期六不参加会，也敢星期日不按时返校。回去以后，你就告诉这学生，8、9点钟回校还是太早，可以11点、12点再回去。篡改前的原始版，要允许学生上课看小说，要允许学生上课打瞌睡，要爱护学生身体。教员要少讲，要让学生自己多看。我看你讲的那个学生将来有所作为，他只是星期六不参加会，他就只是星期日不按时返校。回去以后，你就告诉这个学生，8、9点钟回校还太早，可以11、12点再回去。谁要你们星期天晚上开会嘛？4. 篡改后的修改版，不要考试，考试干什么？一样不考才好呢。对于考试一概废除，搞个绝对化。篡改前的原始版，地球1转1年，10转10年，两派这样下去，我看不走也得走。要打就让他们大打，空出地盘来，让人家写小说的去自修，学文学的你要写诗写剧本，学哲学的你给我搞家史历史写革命的过程，学政治经济学的不能学北大教授，北大有什么出名的教授？这些东西不要现成教，现成教这个是害人的办法。组织个小组，自己读书，自修大学，来来去去，半年、1年、2年、3年均可。不要考试，考试不是办法。一本书考10题，一本书100个观点，不只是1/10吗？就考对了，对其他90%怎么办呢？谁考马克思？谁考恩格斯？谁考列宁？谁考林彪同志？谁考黄作珍同志？群众需要蒋介石当教员，我们都是这样。中学要教师，就要删繁就简。5. 篡改后的修改版，考试可以交头接耳，甚至冒名顶替。冒名顶替的也不过是照人家的抄一遍，我不会，你写了我抄一遍，也可以有些心得，可以试点，要搞得活一些，不要搞得太死。篡改前的原始版，工作人员课程过多，作业多，学生不能独立思考。现在的考试办法，毛主席的原话，现在的考试办法是对付敌人的办法，而不是对人民的办法。实行突然袭击、出偏题、出古怪题，还是考八股文文章的办法，我不赞成。要彻底改革，我主张公开出考题，向同学公布，让同学自己看书，自己研究，看书去做。例如对《红楼梦》出20道题，有的学生做出一半，但其中有几个题目答得很出色，有创造性，可以给100分。另外有些学生20道题都答了，是照书本上背下来的，按老师讲的答对了，但是没有创造性的，只能给50分或60分。考试可以交头接耳，甚至冒名顶替。冒名顶替时也不过是照人家的抄一遍，我不会，你写了我抄一遍，也可以有些心得。可以试点，要搞得活一些，不要搞得太死。线上讲课有的啰啰嗦嗦，允许学生打瞌睡，你讲的不好，还一定让人家听，与其睁着眼睛听着没味道，还不如睡觉。可以养养精神，可见不听，稀稀拉拉，休息一下脑筋。6. 篡改后的修改版。从前我在学校里是不守规矩的，只是以不开除为原则。考试嘛，50、60分以上，80分以下，70分为准。好几门学科我是不搞的，要搞有时没办法，有的考试我就交白卷，考纸盒我就画一个鸡蛋，这不是几何嘛？因为是1笔，交卷最快。篡改前的原始版，毛主席说：“我跟你们讲讲马恩列斯，除了马克思列宁读完了大学，其他人都没有读完。列宁读法律读了1年，恩格斯只上了1年半，中学还没有读完。父亲叫他到工厂当会计。”后来工厂搬到英国，在工厂里接触了工人。恩格斯的自然科学怎么学的？他是在伦敦图书馆里学的，在那里待了8年，根本没有进过大学。斯大林没有进过大学，教会中学毕业的。高尔基只读了2年小学。7. 篡改后的修改版，忙时吃干，闲时吃稀。篡改前的原始版，大跃进和自然灾害时期，一线领导刘邓头脑发热，左倾冒进和严重的官僚主义以及谎报瞒报粮食产量，致使全国出现了浮夸风、共产风，并导致严重的饥饿现象。退居2线的毛主席心情沉重，但是他的正确指示被各级官僚封锁，根本出不了北京。毛主席只能通过可怜的党内通讯小册子，把下列指示印发到全国，从而带领全国人民度过灾荒。通讯小册子的内容如下：省级、地级、县级、社队、队级、小队级的同志们，我想和同志们商量几个问题，都是关于农业的。第一个问题，包场问题。南方正在插秧，北方也在春耕，
包产一定要落实，根本不要管上级规定的那一套指示，不管这些，只管现实可能性。例如，去年亩产实际只有300斤的，今年能增产100斤，甚至更多，吹牛而已，实在办不到，有何益处呢？又例如，去年亩产500斤的，今年增产200-300斤，也就算成绩很大了，再增上去就一般说是不可能的。第二个问题，密制问题，不可太稀，不可太密。许多青年干部和某些上级机关缺少经验，一个劲要密，有些人竟说愈密愈好，不对，老年怀疑，中年也有怀疑的。这3种人开一个会，得出一个适当密度，那就好了。既然要包产，密制问题就得由生产队、生产小队商量决定。上面死硬的密制命令不但无用，而且害人不浅，因此根本不要下达这种死硬的命令。省委可以规定一个密制的幅度，不当作命令下达，只给下面做参考。此外，上面要进行研究，到底密制程度以何为好，积累经验，根据因气候不同、因地点不同、因土肥水重等条件不同、因各种作物的情况不同、因田间管理水平高低不同，做出一个比较科学的密制程度的规定，几年之内达到一个实际可行的标准就好了。第3个问题，节约粮食问题，要十分抓紧，按人定量，忙时多吃，闲时少吃，忙时吃干，闲时半干半稀，杂以番薯、青菜、萝卜、瓜豆、芋头之类。此事一定要十分抓紧，每年一定要把收割、保管、吃用3件事，收管吃抓得很紧很紧，而且要抓得及时，机不可失，时不再来。一定要有储备粮，年年储一点，逐年增多。经过10年8年奋斗，粮食问题可以解决。在10年内，一切大话高调，切不可讲，讲就是十分危险的。须知我国是一个有6亿5千万人口的大国，吃饭是第一件大事。第4个问题，播种面积要多的问题。少种高产多收的计划是一个远景规划，是可能的，但在10年内不能全部实行，也不能大步实行。10年以内只能看情况逐步实行，3年以内大步不可行，3年以内要力争多种。目前几年的方针是广种播收与少种多收的高额分产田同时实行。第5个问题，机械化问题。农业的根本出路在于机械化，要有10年时间，4年以内小解决，7年以内中解决，10年以内大解决。今年、明年、后年、大后年这4年内，主要依靠改良农具，办机械化农具。每省、每地、每县都要建一个农具研究所，集中一批科学技术人员和农村有经验的铁匠木匠，搜集全省、全地、全县各地比较进步的农具，加以比较，加以试验，加以改进，试制新式农具，试制成功，在田里实验确实有效，才能成批制造，加以推广。提到机械化，用机械制造化学肥料这件事必须包括在内，逐年增加化学肥料，这是一件十分重要的事。第6个问题，讲真话问题。包产能包多少就讲能包多少，不讲经过努力实在做不到而又勉强讲做得到的假话。各项增产措施实行8次宪法，每项都不可讲假话。老实人，敢讲真话的人，归根到底与人民事业有利，与自己也不吃亏。应当说，有许多假话是上面压出来的，上面1催2压3许愿，使下面很难办。因此干劲一定要有，假话一定不可讲。以上6件事，请同志们研究，可以提出不同意见，以求得真理为目的。我们办农业、工业的经验还很不足，一年一年积累经验，再过10年，客观必然性可能逐步被我们认识，在某种程度上，我们就有自由了。什么叫自由？自由是必然的认识。同现在流行的一种高调比较起来，我在这里唱的是低调，目的在于真正调动积极性，达到增产的目的。如果事实不是我讲的那样低，而达到了较高的目的，我变为保守主义者，那就谢天谢地，不胜光荣之至。我今天就用毛主席的原话来记录那些无耻文人昧着良心公然篡改毛主席言论的下流卑鄙犯罪行为。所有有良知和有正义感的中国人，看到那些被篡改过的毛主席原话之后，都会感到无比的震惊，然后就会问，到底是谁改的？答案就是以中共最大的叛徒、卑鄙无耻的政治小人、党内最大的走资派邓小平为首的官僚既得利益集团，为了全盘否定文革，报复文革中所受到的委屈，为了达到乌毛、反毛、去毛化的阴险目的，来掩盖他们谎报、瞒报、搞冒进，造成大饥荒饿死人，反对社会主义、复辟官僚、权贵资本主义等累累罪行。
无所不用其极的公然篡改毛主席为人民谋利益、减轻人民负担的原话，来造谣诽谤，把人民群众的思想搞乱，从而达到损害毛主席在人民群众心目中崇高的形象，动摇对中国社会主义制度的信心。但是乌云永远遮盖不住太阳。邓小平曾经对意大利记者奥林埃纳法拉奇亲口说过，没有毛主席，至少我们中国革命还要在黑暗中摸索很长的时间。陈云说过，中国离开毛泽东思想和社会主义，必将亡党亡国。著名的科学家钱学森说过，丢掉了毛泽东思想，中国就完蛋了。张爱萍将军晚年无比感慨地说，什么是社会主义？第一，人民有发言权。你看，毛主席也曾经说过，让人讲话天不会塌下来，自己也不会垮台。张爱萍又说，第二，共同富裕。这两条我们都没有做好。你看，最近几年习总书记重提共同富裕，并设计了共同富裕的示范区，就说明了一切。刘少奇夫人王光美在接受凤凰卫视采访的时候曾说过，看今天的社会，毛主席当年是对的。刘少奇的儿子刘源曾说过，我父母从来没有反对过毛主席，对毛主席是很尊敬的，他们只是路线不同，没有私人恩怨。经过这30年的检验，我认为我父亲的方法路线是有问题的。我最痛恨的就是那些以同情刘少奇为名反对毛泽东的家伙。邓小平又说过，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大家看，真理往往掌握在少数人的手里。改开之后40年的实践证明，毛泽东思想就是真理。这里我要再提一下毛选第一卷的开篇之语，谁是我们的敌人，谁是我们的朋友，这个问题是革命的首要问题。我们的朋友遍天下，那谁是我们的敌人呢？第一种敌人，那就是一切企图亡我灭我，在全世界布局企图瓦解分裂我们，以美帝为首的西方敌对势力，他们就是我们的敌人。我们很多人已经不愿意说敌人这2个字了，但是敌人并没有因为你愿意不愿意就放弃了瓦解分裂我们的企图和野心。第二种敌人是在中国国内，是帝国主义在国内的代理人，比如港独、台独势力，他们都是我们的敌人，因为他们公开的口号就是宁做美国的狗，不做中国的民。那些数典忘祖的人根本不承认自己是中国人，这些人都是我们的敌人。第三种敌人也在中国国内，是帝国主义长期豢养的一些被老百姓骂作汉奸、卖国贼、反动公知的第5纵队，这部分人是我们最为危险的敌人。改革开放40多年以来，他们已经混入到政府里、机关里，有的还掌握了一定的权力，利用各种机会制造事端、煽动骚乱，完全是替帝国主义服务。更加令人民无法接受的是，他们有的不惜出卖国家核心情报，当了忠实的汉奸，这样的事件已经屡见不鲜。这些人完全堕落为国外敌对势力的走狗。这部分人或者利用他们经济学家、教授、名人、企业家、明星的身份，或者领着国外老板的高工资，干着国际敌对势力和平演变中国的里应外合的勾当。他们是我们面对最为危险的敌人，因为堡垒往往是在内部被攻破的。第4种敌人就是大批的已经站在人民对立面的党内退化变质者，也就是体制内的两面人，包括那些篡改毛主席原话的无耻文人。他们是毛主席当年最为担心的，由对话变质的李自成最后成了人民的敌人的那些人，比如徐才厚、郭伯雄、周永康、苏荣、令计划等下马高官。他们利用权力大量侵吞国家财产，不惜出卖人格国格的贪腐大盗。他们已经完全堕落为人民的敌人，给国家给党的事业造成了巨大的损失。这些人已经成了毛主席说过的，他们不曾被拿枪的敌人征服过，但在金钱、美女、权力面前，却不仅成了资产阶级的俘虏，而且成了压榨压迫人民的十恶不赦的敌人。这些人无疑是我们的敌人，他们是新冠病毒一样必须清除的罪恶之源。正如一些西方政治家断言的，目前任何强大的敌人都不可能轻易征服中国，但这些来自内部的已经站在人民对立面的体制内的两面人，可能就是演变中国的第5纵队。第5种敌人就是历史上剥削阶级和地主阶级资本家的残余，也就是前朝的遗老遗少们。帝国主义时时刻刻就在利用国内的这种势力作为他们和平演变中国的土壤。在意识形态领域，这部分人和他们的代理人还在，比如最近被全网封杀的邵薇、高晓松、袁腾飞、梁宏达等演艺圈、文化圈的败类，他们时时刻刻梦想夺回他们失去的利益。
他们利用各种机会发表在中国用私有制完全取代公有制的言论，发表军队国家化、政府实行三权分立等言论。这些人勾结国内外的反华反共势力，就是为了颠覆中国的社会主义制度。还有些人利用政府工作的某些缺陷、失误和存在问题，尽一切可能地煽动群体事件。很多体制内的人面对敌对势力对我们的图谋，用我们国家言论管理的相对宽松环境，在抗疫期间发表与人民抗灾极不合拍的言论，甚至造谣，比如方方之流。我们每一个普通中国人必须认清敌我，必须要有充分的信心、决心和意志。毛主席离开我们之后，每当中国遇到内外困难，中国人民总会不由自主地想念起毛主席。毛泽东思想的魅力就在于此。在此100年未有之大变局来临之际，我坚信中国人民在以习近平为核心的党中央领导下，高举战无不胜的以为人民服务为核心的毛泽东思想伟大旗帜，必将战胜国内外的一切敌人，胜利必将属于伟大的中国人民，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必将实现。最后我要说，毛主席永远活在全国各族人民的心中，全国各族人民对毛主席的深情厚爱永远不会改变，全国各族人民永远热爱毛主席。本期讲完了，希望老铁们订阅、点赞、留言、转发，谢谢大家。